好，别人在年初二回娘家，但是我们来看这家人比较不一样。童星小小兵还有迷你兵兄弟俩呢，平常分隔两岸，但是初二这天呢是兄弟相逢，和爸爸小兵兵假期不打烊，到乐园代言工作。但是呢，这天冷上工小小兵看到场内场外，忍不住几度咳嗽，看得令人有点心疼。大年初二，身穿龙的布偶装，小小兵和迷你兵兄弟俩一前一后，踩着不太熟悉却又可爱的步伐进场亮相。祝大家新年快乐！耶！掌声鼓励。小小兵和迷你兵两兄弟过年没有回娘家，反而在儿童乐园打工喜相逢。老爸小兵兵和孩子们的叔叔陪同出场，乍看之下，这一家人几乎每个都长得一模模一样样。新春团拜，弟弟迷你兵都准备好了，倒是哥哥小小兵忍不住咳嗽一下，场内这样，场外又咳了。好厉害哦，越来越厉害了。要听厨师讲解该如何捏捏麻糬，小小兵一声咳嗽，就连中场休息吃个东西也趴在桌上。小小兵累了吗？玩了旋转木马，然后大象飞，就这些吧。就连讲话都有浓浓的鼻音。就在年初二，一家人总动员，独缺妈妈没现身。小小兵两兄弟一下换布偶装，一下换便服，代言工作还得在户外搭乘游乐设施。天气这么冷，钱不太好赚。昨天是中部综合报道。